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早安！现在我们要上华文。交通工具，交通工具，飞机，飞机，直升机，直升机，汽车，汽车，摩托车，摩托车，自行车，自行车，卡车，卡车，货车，货车，渡轮，渡轮，船，船，飞机，飞机，直升机，直升机，汽车，汽车，摩托车，摩托车，自行车，自行车，卡车，卡车，货车，货车，渡轮，渡轮，船，船。好啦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拜拜。